飞刀孤狼，这是 Red 组织给我的代号。抛弃过往，抛弃感情，成为武者，追求武道之巅峰。这本是组织对我的要求，但我无法割舍。小兵，做得起吗？我们离开组织，过无忧无虑的生活。感谢。可是你小看了他。没有人能挑战雷德梅因家族。我要你们血债血偿！哪怕孤身一人。小魔法，对不起。